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来安装一些外挂工具。那我这边只有介绍 TechSeed 啦，不过待会大家有8个东西，请大家把它安装起来，一口气把它安装起来。用 Google 浏览器请大家用 Google 浏览器，不要什么 Edge 其他的然后记得刚才再讲第3次3遍同步OK， 好，那接着呢，请大家搜寻应用程式4个字。应用程式，那这个应用程式指的是这个 Google 浏览器的应用程式。Google 浏览器的应用程式线上Chrome 的线上应用程式3点然后点进来。好，那第一个呢，请大家安装的东西叫做Google Tag Assistant 所以呢，这地方大家搜寻。好，来这个地方大家拍手机拿起来，帮我拍一下，拍个这张照这有2个，选上面这个不要点下面。你看上面这个安装次数1200，不，评分次数有1249，这个才210，不是下面这个，上面这个这边有个 Google 打过，这个才是。好，你就点进来，然后这边有安装，按一下安装就好了。安装完之后，它预设会在这个扩充功能这个地方，然后呢，它预设会收起来，像刚刚像这个。好，那你要这个图钉，你要按一下固定，它才出现在上面这里，这样 OK 吗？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大家那个学的广告 ，Meta 广告，所以 Meta 广告会有一个 Pixel Helper 来拍照，请安装这个。你要安装完之后呢，你要把它固定出来，就长这个 Meta Pixel Helper。OK 吗？好，再来。赖 Tag Helper 来赖广告的追踪是这个赖 Tag Helper。OK， 好了好，再下一个 Dcard Pixel Helper 这个。OK 吗？好，再来。下一个，这叫抖音 Pixel Helper，TikTok Pixel Helper。OK， 也安装起来。好，现在五个广告系统都有了这 Google 的，就这个 Tag 系统是 Google 的。Meta 的、Line 的、Dcard 的、抖音的 ，OK， 好，那再来安装3个东西。这个，好，这个是看这个网站是什么系统写的 ，OK， 好了，好，再来。这个是看 SEO 的。Open Azure States，OK， 好，再来，好，这个 SimilarWeb， 这看流量的。好，8个 ，Google、Meta、Line、Dcard、TikTok， 然后WebZer， 然后 OpenSEO， 然后 SimilarWeb，OK， 好，这8个 ，OK 啊，好，来，画面先缓一个，各位，请大家先把这8个都先安装起来。好，那待会我再讲这个东西怎么用。